在这个圆弧面上面再开始，对着这个面的吧？圆弧面再打开底圆，开，再打开共鸣，共鸣点着以后，再来一下，顶住它，点住以后，再开主机，再开主机，开。还有超声波是吧？超声波我不开了啊。好。上面屏幕打开。打开再努力对，好，大概就行了。下面不对了，我最好一直在调给他看。他自己回对吧？关机也是一样，新关这个手机。再来一次吧，就关键上。停止一阵，保证到这里。就是饱和吧。饱和啊。等会儿。停止保证到这里。就到这里都不能停止。对。到这个位置，就到这个。好。如果不到这个位置，要手工带一下，稍微带一下。关机吧。关机。应该你这个位置怎么停呢？停在圆弧面上面。好 ，OK。停。这个。那。这个。好，停机停在这个面上。对，停在圆弧面上面，不能停在那个躯壳位置。好。来收让一下。那看确实是在换厂房耽误这个事情。